嘿嘿，手淘 J， 今天我是个抢劫专家，终于打通了关节，可以深入银行更深处了。哈哈，哎呀，打通关节要个十百千万，25万，但是我已经抢了30几万了，解锁，呵呵，还剩下6万块，我们来升个什么级呢？哦，好像抢劫时间够用，就让我们拿东西手速更快吧。哎，钱不够了，就直接再去攒点钱，出发。那这回我们还是从由浅入深啊，先把这个门口的这些门全部都打破。我们已经抢了不止一次了，我现在已经总结出方法了。我们首先把这些门全部都炸开，不要一开始就开始抢啊，先把所有的门都炸开以后，再一次性的把值钱的东西都拿出来，哇！再抽空解决一下保安什么的。哦，这里面还有武装保安呐，快！换弹，换弹，快点！就算你们全副武装又怎么样啊？还不是我的手下败将。这边再把自动机枪打一下。快点啊你！还有5分钟，我们的飞机就要来接我们了。好，这边的珠宝拿一下。太棒了，已经开始入账了。你跟过来干什么？我这个马儿同伙，你去楼下守着呀！你看咱们这老虎兄多敬业呀，在这门口守着，知道会有那些保安什么的从门口突围进来，跟着我干什么？想分一杯羹啊？还在这蹲着。我这子弹怎么总是关键时刻没有呢？跑到哪儿去了？先把这些保安解决一下。突然随着我们抢劫的次数越来越多，这些保安的装备也越来越强了呢。上面的门炸开了，先把这个自动机枪给它拆掉。然后去里面把那个保险箱给它钻开啊！这个子弹换子弹太浪费时间了，快点！为了节省一点子弹，我们就用这个无限弹药的小手枪好了，终于可以钻保险柜了！我最喜欢的一步。好，那现在果然有弹药可以捡，补充一下弹药库，再把这个手雷捡了。等会儿再有武装保安就用这个手雷对付他们。好，继续深入银行，来看看这回我们是打开了这边的楼梯了。怎么打不到监控？好，先上这个楼梯看看啊。这怎么是到了楼顶上了？哇，这还有一个巡逻的直升机啊！现在先打不过直升机，我们先把银行的2楼抢了再说。还有3分多钟呢，还是先把门炸开。这边也有可能会有那些保安在这个里面埋伏我呢。准备啊，先把这边的门炸开啊。那边门里没有保安埋伏啊，那可能就在这个门里面，先准备好。哇，我直接这没人埋伏我呀，失策呀！那就先把这种自动机关枪还有监控摄像头都拆一下。好，钻里面。怎么我们这回没有带钻保险箱的机器呀？怎么有这种事儿？先把我们的弹药库捡一下。在这儿呢。怎么有些迟钝呢？这个机器浪费我的时间。再捡一下我最喜欢的枪上的弹药，这回总算够用了吧？现在所有的门也都炸开了，可以正式开始搜刮了哈！还有40几秒钟才能钻开这个保险柜，那我们就先把外面那个保险柜的里面的钻石拿了好啦。先把银行内部的钱都拿光了，再去楼顶上跟那个直升机见见真章，再拿个名画。这边这有个手榴弹呢，等会用来去对付那个直升机正好。那上面这一层这还有一个红外线呢。快点！换了这么多次弹药了，怎么还这么慢呢？快拿钱！只有2分钟，我们的直升机就要来接我们啦，时间快不够了呀！这边里面的这一层的钱全部都拿完了。外面的战斗现在也陷入了焦灼状态呀。我的同伙们装备好像都太次了呢。好了，成功的掩护了我，终于可以拿这边保险柜里面的大钻石了，1万块又入账啦！停车数路简单。外面这几个房间，ATM 机还没有炸开呢，先把这个几个 ATM 机炸了再说。然后这几个房间里面果然还没有拿的。又有一个弹药可以捡了。还是捡我最爱的小枪枪的弹药。现在有200多发弹夹了，完全不用担心不够花啦。这房间里面还有一大摞现金呢，这怎么能错过呢？还有一把榴弹发射器，这个用来对付那个直升机正好。现在我们的武器已经非常的完备啦，再拿最后一个保险箱里的东西。好，终于可以去楼顶会那个直升机了，哈哈！准备好我们的这个榴弹发射器啊，一共只有4发呀。我来看看，打到了，这怎么打一下才打掉那么一点血呀？给直升机刮痧呀？难道不是要打掉那个直升机？这个楼顶上，
好像也没什么宝贝啊。哎呦，只有最后1分钟啦！哎，我们来试试打那个直升机中间的那个自动机枪呢。哎，有点瞄不准呢。嘚儿，这怎么打得到？这还有个人躲在这偷袭我！你个臭不要脸的！哎，就地处决。那我们用一下这个狙击枪来试一下，能不能直接瞄准下面这个小枪枪？好像可以打到哎。哇！果然瞄准下面这个自动机枪，好像可以打掉他很多血呀！飞哪去啦？又打中了！哎呦，果然下边才是他的命门呐！完了！我们的直升机马上就要来接我们啦！来试试用这个榴弹发射器，能不能打中他下面那个自动机枪？榴弹发射器居然子弹用完了呀！可恶！再来试试这个手榴弹，能不能扔到直升机上面呀？嘿嘿，也可以炸到！哎呦，我们的直升机来接我们啦！哎呦，飞得比我现在还低呢！快，赶紧去汇合呀！下次再来对付这个武装直升机。哼，这次我们赚了9万多块呀！我们这回的线人都一个没救出来呢一个线人给4000呢！可恶！不过加上我之前的积蓄也有12万了，那就把我们的直升机油箱加满一点，然后再把我们拿东西的手速加快点好啦！手速居然升到满级了！我现在是快手大师了那我们现在就有更多的时间来对付那个屋顶的武装直升机了。我这不能把它轰下来。不过至于更深一层的这个银行嘛，居然要50万呢！再好好攒钱吧。那我就说啦，拜。